这些小动作的话呢，在腰椎跟胸椎受力很大。那在这边的话呢，该怎么样让你的脊椎舒缓呢？跟着麒麟站起来，带你一起来做。搬完以后腰椎会很痛，所以呢，我们就简单双手往上拉。你用手肘往后打开，让你的脊椎拉开以后，再从颈椎、胸椎收进来。收进来的话，两个手肘往肚脐的方向，就是腰椎的地方后推，伸展一下你的腰椎的肌肉。再一次吸气，往两侧打开，慢慢的让你的腰椎往后舒缓，然后再往天花板把脊椎拉起。简单的运动小示范，欢迎您下次再来收看《运动星球》，拜拜。